台风来袭，中央灾害应变中心最新统计，全台灾情一共是有2868件，造成1人死亡，304人受伤。气象署是预估，台湾的本岛要到明天才有机会完全脱离暴风圈。 小犬台风中心在鹅銮鼻西南方海面上往西移动。过去3小时，它的强度减弱，且暴风圈有缩小趋势。不过，暴风圈仍笼罩花东和彰化以南以及澎湖地区。受台风环流影响，警戒区域范围内风雨仍然持续。其实呢，它目前还是对我们的近海造成相当大的浪的情形。那在沿海也有比较明显的强风，以及目前在迎风面以及南台湾这一带都有一些间歇性的比较强的雨势出现。2天以来，小犬台风为屏东太武乡带来523毫米的降雨量，垦丁雨势也不小，超过452毫米。台北市阳明山擎天岗测站累积雨量也突破了400毫米。专家分析，小犬台风为风型台风，风速偏强，刷新了史上台风带来的最大强阵风。而入夜之后，西半部地区还是要严防强风以及间歇降雨。它已经造成沿海的风浪非常的大，然后另外一个呢，就是说它的这个造成这个瞬间有时候这个会造成这个路树的倒塌，应该会突破前面几个台风的记录。 专家提醒，周五台湾本岛逐渐脱离暴风圈，届时风场将改变，不过仍可能偶有较大雨势，各地天气仍然不稳定，民众外出还是要携带雨具。记者徐陈昌为台报道。